泰国总理贝东塔1号因为通话门事件遭到了宪法法庭停职，副总理兼交通部长苏里亚3号就宣誓就任代理总理。泰国国王瓦吉拉隆功还有皇后苏提达主持新内阁的宣誓仪式，而被提职的前总理贝东塔，他因为同时身兼了文化部长的职位，所以也跟着新内阁一同宣誓就职。不过最特别的是，随着内阁的改组，代理总理苏里亚只有在位1天，就把这个职务交给了前国防部长普谭，由普谭担任新的代理总理。这也代表着泰国在短短的3天内就换了2位总理。